大家好，我是六月。今天上一个客户家，给他打个窟窿，改一下水管，上这个1楼小院引个水管。经过和客户的交流，他说出他是一个老教师退休，他对这个小院的规划非常的严谨。我按照老教师的要求去给他把这个水管和侧墙的距离、打孔开位的距离都和他一一商量之后再开始进行操作。作为咱们一个上门服务的安装维修人员，必须按照客户的要求去进行操作，不然的话客户不满意，那你这个活干了也白干。大家伙说对不对？这个事儿大家看一下，就这小院打理的多好，种的这青菜绿油油的。开始打眼的预备工作也基本上快预备完了，把工具都放好，准备好，开始准备下一步，准备打这个孔。打个孔的同时呢，我想在这里看一下咱们的同行，还有看到我视频的朋友们说一下，咱现在打的一个孔一共是60米，包括改水管还有材料费一共是150米。你说干活干这个活贵吗？客户还一直在感觉到有点贵。随时如果想让问大伙会不会吗？